好，尊敬的法师尊敬的各位教育界的前辈、诸位老师、各位学长，大家好。世事无常，本来想说法师先给我们慈悲开示，然后自己再把一些粗浅的心得报告给各位老师、学长。现在那边的设备可能有一些情况，那由王川这边先来抛砖待会儿再引来法师的谕那么之前去年我们在课程中有跟诸位老师学长报告了2次课就是关于养生的一些原理、原则一些尝试。那么最近呢，我们学习到《太上感应篇》，老人家、老和尚告诉我们说《感应篇》是道家的根那么老人家的话都是有相当的深度，对我们有极重要的启示作用自己。学习中医学呀，我们知道医学呢源自于道家。当听到老和尚这样讲，我在思维那医学跟我们感应篇有什么关系呢？最近呢，跟一些年轻的同学在分享健康养生的一些课程发现感应之理呀。也体现在我们的身心健康上，可能一般我们很粗心的去看感应的道理因果的道理，我们会觉得某人作恶但是他现在仍然享受着美好的生活没有看到明显的果报。可能有人行善呢，现在的境遇有诸多的艰涩，有很多的困难和挑战，好像我们也没发现呢，他善的果报呈现所以极容易对感应之理产生疑惑那我看到感应篇我们学习到第一句祸福无门。为人自招，善恶之报这里讲的是如影随形，是刹那不离的随时起现行的那么我们通过自身的身心状况，我们细心的去体会，其实可以感受到一些感应迅速的道理我们。整理了一点资料也发给了诸位老师学长我们一起看一下这一张图片呢，是老人家老和尚的整理出来的我们看，贪嗔痴慢疑是一切病因我们人生短短的百余年呢。一定会面对的呀，就是疾病。所以最近呢，全球刚刚经历了疫情的困扰，相信大家对疾病也是深有体会。没有人呢喜欢遭逢疾病，人人呢都希望获得健康长寿的人生。可是疾病到底从哪里来呀？可能有人觉得，是不是我吃的不够补是不是我运动不够是不是我应该寻求医药的帮助，我就能够不病了呢？这里老人家给我们揭示出来宇宙人生的真相我们内心的贪嗔痴慢疑，这些五毒的烦恼。才是导致一切疾病的根源。
就不要说别的啊，光一个贪吃啊，可能就会给我们种下很严重疾病的根源，疾病的隐患啊。一个贪字啊，就能把我们的身体搞得一塌糊涂上个月啊，跟母亲通话啊，母亲提到了他们在一个单位啊。共事过接近20年的一位同事啊，然后最近呢，母亲的这位同事啊，罹患了肾衰竭，需要洗肾。母亲去看他，啊，跟我在通话中说，说这个阿姨本来人呢是微胖的啊，整个人呢也是很开朗、很活泼的，结果母亲去看他，他因为反复的洗肾。吃这些药物，整个人啊骨瘦如柴啊。母亲说，拉起他的手啊，感觉好像就是骨头上面蒙了一层皮啊，摸不到肉啊，所以让人感觉很心酸，很同情。那这位阿姨呀，现在非常痛苦啊，每个星期啊要洗肾1到2次啊，然后啊，本来人很健康啊。现在自己走上楼啊，他家里住在3楼，可能还要休息1次2次啊。整个的生活状态也是非常的不好啊，精神状态也很差。那么他现在洗肾呢，也不是一个究竟解决的一个办法啊，只能说啊，延缓疾病的发展和进程。那自己就问母亲呢，说您跟他年轻的时候啊，你们20多岁啊，就在一起共事啊，那什么原因导致这位阿姨走上今天这个样子？母亲一说啊，对他很了解，说啊，因为原来啊，母亲跟这位阿姨坐这个斜对面办公桌啊，大家都在一个车间里啊，在工厂里工作，都很了解啊。说这位阿姨啊，年轻的时候啊，那个时候中国内地啊，刚刚处于改革开放的初期，啊，经济条件呢还没有很好啊。这位阿姨家里呀，啊，有一个长辈啊是当官的，所以家境啊不错。她呀吃东西呀就可以享受到比别人更多的资源啊。那个时候啊，很少人能够。尽情地吃水果，我记得，包括过后5、6年呢，我小的时候啊，遇到这个市场上有新鲜的草莓啊，这些水果呀，想吃啊，母亲还要劝我啊，你要忍住啊，不要贪嘴。那这个阿姨因为条件好啊，她每天吃多少水果呀？母亲说用那这个小筐啊。装满满一筐的，像苹果啊、桃子啊，像我们现在的洗衣篮呢，满满的一筐，一天呢就能吃掉一筐啊。说这个阿姨很爱吃草莓啊，是用这个洗脸盆那样大的盆呢，装一盆啊，每天吃，喝水也喝得很多啊。那个时候啊，一般的家庭啊，茶叶也都是比较稀少。阿姨每天都能喝到茶叶，用那种大的这么高的一个暖水壶啊，每天喝3到4壶的水。所以年轻的时候，大家很羡慕她啊，她可以尽情的吃水果，啊，茶叶好像也有喝不完的茶叶。结果因为过于贪着食饮，啊，违背了我们《黄帝内经》讲要食饮有节呀。导致肾脏的代谢负担很重，结果50多岁啊，肾脏就开始衰竭，现在要靠透析、洗肾维持生命，结果现在非常惨呐，因为洗肾的时候不能喝水，而这位阿姨又很爱喝水，哎，只好啊，渴到极致的时候，用棉签呢蘸一点点水，润一润干枯的嘴唇。母亲说，看到他的嘴唇都裂了，出血了，啊，只能蘸一蘸水啊，也不敢往下吞。
所以这个案例啊，给我也很大的震撼啊。我们一个贪吃的习惯，可能有的人呢是贪色啊，有的人呢贪睡啊。不管我们贪着哪一个不好的习惯，会为了这个贪心呢，付出身心健康受损这样巨大的代价。所以贪嗔痴慢疑是一切病因。怨恨、恼怒、烦是触发我们疾病的源，啊，贪嗔痴慢疑，我们人人都有啊，可能在座有修行啊，比较有成就的老师学长啊，我自己呢，贪嗔痴慢疑还都具足，那为什么人人都具足，可是有人不病啊？还有一个治病的源，那这个源呢？跟我们古人对宇宙的认识就有关了。古人呢，发现宇宙中有五种元素，称之为五行，木、火、土、金、水，五行，啊，对应我们的五脏，啊，对应我们种种的宇宙万事万物，啊，包括声音呢，包括颜色。包括食物啊，包括医药啊，啊，甚至连我们传统文化啊，这些术数、算命啊，也要用到五行之说啊。所以，我们从五行的角度看呢，怨呢，它是一种属土的能量啊。有的人很喜欢抱怨啊。我以前遇到过一位家庭主妇啊，她人也很善良，也在家里边很能吃苦。照顾一家的老小，可是啊，他因为不明理呀、蛮多抱怨啊，觉得家里边的啊婆婆啊不理解他啊，先生啊不跟他一条心，孩子啊不听他的话啊，所以很多抱怨啊，结果因为这种抱怨非常的频繁他的脾胃功能很差，整个身体呀、很容易浮肿，啊，动不动啊，就容易皮肤肿起来，啊，身上水肿，整个的脾胃功能很差，啊，大便也很稀，所以怨呢会伤我们的脾呀，五脏的脾脏，啊，影响我们的消化吸收能力，啊，恨呢会伤心，啊，我们的心脏，所以看到一位临床医生啊。他擅长治疗心脏病啊，一位中医师，那么他就有一天发了一个感慨啊，在我们的医学交流群里啊，他说他观察每一个严重的心脏病患呢，心里边往往对哪一些人事物啊，有一些放不下的恨，他因为放不下，所以变成什么？变成遇到中医师啊，给他用药啊，给他调理啊，哎，好像症状就好一些。等停药了，治疗暂停一下了，啊，病又回来了，啊，就反反复复，始终不能脱离疾病的困扰。这是恨呐，会伤心啊，脑伤肺呀，啊，脑啊，有的人的表面看起来还好啊。蛮城府蛮深的啊，他对人不满呢，内心的情绪很激动啊，但是外面看不出来啊，所以恼啊，这种心里边暗暗的这种恼怒会伤到我们的肺脏，啊，所以以前啊，我们大学期间啊，跟随一位中医师，啊，他的岳母得了肺癌呀，后来他的岳母接触传统文化啊，接触佛法了，自己跟我们。也忏悔呀，说我以前呢，就是对啊婆婆啊，对家里的谁谁谁老是有情绪啊，我表面上人家看不出来啊，所以跟我们忏悔啊。那后来啊，他的身体情况就逐渐稳定啊，癌症啊就慢慢可控啊，怒伤肝啊，暴怒伤肝啊，所以要经常发脾气啊。我们看看我们的指甲，通过指甲能够看到肝脏的情况，通过我们的睡眠，
啊，通过我们的血呀，是否充足，能看到我们肝脏的情况啊，会伤肝啊，烦伤肾啊。所以我以前接触到很多年轻人呢，还说，哎呀，我这个脱发很严重啊，我们一摸脉呀，肾气很虚。你观察他的行为呀，啊，他就很容易烦啊，动不动啊，烦死了，烦死了啊，一点点事情啊，他就会觉得很难以忍受，这种烦的情绪啊，特别容易伤到肾脏啊，所以这种怨恨、恼怒、烦这些种种的情绪，是我们生病的促成的因缘。我们内有贪嗔痴慢疑，啊，又内心起了怨恨恼怒烦这种种的情绪，会导致什么结果啊？脏腑失调，啊，我们的五脏就失去了平衡，我们五脏好像这个过去我们看到这个钟表啊里边的那个齿轮啊，大家有见过吗？啊，齿轮都咬合在一起啊，互相紧密的配合运转。是严丝合缝的，而且我们的身体有着强大的自愈力，但是啊，我们这些情绪每天在煎迫着自己的身心呢，啊，终究会破坏这种平衡，当我们的平衡被打破了，就产生脏腑失调，外面呢，离我们最近的是我们的身体，外面我们看到自然环境会出现种种的天地变异呀，你像我们从中医学，中医有一个学问叫做五运六气学说，它通过古人的这种数理模型啊，可以大致的判断每一年的气候规律。古人在圣教昌明的年代，我们看到气象记录啊，往往风调雨顺，纵使遭逢极端天气呀，不严重啊。我们现在用五运六气一看呢，比如说今年太阴湿土当令，主雨水多，那么遇到平和之年呢，可能这种雨水多会带来农作物的丰收，带来水资源的充沛，可是我们内心的贪欲啊，人的烦恼啊，太严重了啊，会导致这个雨水失衡，会变得多，就会导致啊，我们现在新闻看到啊，某地暴雨啊，所以前天我们有一位学长回去啊，飞机因为暴雨啊，无法降落啊，本来啊3个小时的航程啊，最后迫降隔壁的省份的机场。因为暴雨啊太大了啊，没有办法降落啊，所以我们现在动不动就看到暴雨啊，看到这种天地的异变我们不了解，可能觉得跟我们没关系啊。实际上，我们仔细观察人心的状态啊，现在人呢啊都脾气大，那么地球就会升温啊，嗔心呢感召来火灾啊，地球就容易升温了。我们去到马来西亚啊，马来西亚的人呢，我们感受到啊，整个的氛围啊，大家还没有那么急呀，还蛮温和的。哎，那里的天地的气候就比较的稳定恒常。这些天地的变异是疾病啊，病果那么我们遭受到各种疾病啊，痛苦啊，身心遭受短命的这种恶报啊，外面遭受种种的自然灾祸，这是果报现前啊。这种明显的果报，是一般粗心的人才能够看得到可是前面我们脏腑失调是我们一念头一错，它马上就会出现你一动个情绪，一摸脉，脉就悬起来了。肝脏就已经受伤了，你说我感觉不到啊，身体还有恢复能力啊，等感觉到了，就是这个病报现前。那要怎么治疗啊？
仁义礼智信是我们的五常啊，伤寒论啊，我们中国有一位医圣啊，医界的圣人，他叫做张仲景啊，是东汉末年人。那么仲景先生啊，他的方子啊，今天我们还在用啊，使用仲景先生的方子治病的医生啊，在日本称之为汉方家。在我们国内和其他地区称之为经方家，这是中医学中一个古老的流派啊，今天仍然能够治愈疾病啊。医生张仲景先生在他的序文中说啊：“天不五行，以运万类；人秉五常，已有五脏。天地啊，因为运用五行啊。”我们刚刚讲的木火土金水种种物质这种能量的转换，化生出万事万物，运转着整个的宇宙。我们人类因为我们有仁义礼智信五常，我们才能获得五脏。所以我们也看到有一些孩子先天某一个脏腑功能特别的差，那往往是啊，我们的五常出现了问题。所以仁义礼智信能够治愈疾病，是我们的病药。我们后面呢，会结合老和尚的墨宝，跟大家详细的报告仁义礼智信呢，如何调愈身心的。我们看到，发给大家的这个资料的第八页，这里感应篇汇编里边有一则故事啊，所以我们现在学习感应篇呢，感应篇的汇编是印祖老人家特别推荐的一部注解啊，里边呢有理有事啊，有种种的儒释道的教诲，还有很多的故事啊，帮助我们起信啊，编得非常好啊。这里边有一个故事啊，在过去休宁，休宁是一个地名。有一个人叫方时可，他姓方，名字叫时可。这个人呢，从小身体就不好，很多的疾病。我们也接触过从小多病的孩子，那往往父母都为他操碎了心，可能啊，一不小心就病倒。我自己最近呢，也遇到这样一个孩子，已经上小学二年级了。他妈妈说啊，只要外面一变天呢，他妈妈的心就揪起来。为什么？孩子啊，不出门啊，把孩子关到小区里都能病。所以妈妈也是为了他这个身体操碎了心，也想了很多办法，解决不了。所以这个方士可先生啊，他很幸运，他遇到了一个高人啊，我们说世外的高人。告诉他说，汝形貌当贫呢，这个高人呢会相面，看到他的面相，说方士可先生啊，你福报不够啊，看你的体型面貌啊，你福薄啊，所以我们也经常看到很多年轻人呢，也确实是人和人有不同的体型和面貌。有的人的体型面貌一看呢，就给人感觉非常圆润丰满，往往这样的人呢，福报比较大啊。有的孩子啊，你看到他瘦瘦的、瘪瘪的，确实容易生病啊，身体呢就会经常的有一些小情况啊。我以前遇到一个年轻人呢，17岁一不小心呢，这里啊碰一下啊。那里磕一下，要不然就病倒啊。后来啊，这个年轻人就去积极的放生啊。我说你要亲自去放啊，你不要把钱一捐呢，让别人帮忙做啊，你就万事大吉了。我说你要亲自参与，因为这颗心才是影响这些外在的根本的原因啊。我说你要通过放生啊，把你的心转过来。后来他亲自去放，放了一段时间，我们看，面部的肉啊，
两个颧骨本来都很凸起，哎，面部有肉啊。我们说这个两个腮部啊，肉也丰盈起来了。所以这个方士可先生相士一看他，哎，你呀，福薄，而且无子无寿，又没有寿命，命里边又没有后代子嗣啊，很可怜呐。可是啊，有佛法啊，有传统文化，一定有办法。那怎么办呢？啊，既然遇到了明白人呢，告诉他，你多种善根，这些命由心造，意由心改，是可以改变的啊。那方士可先生很可贵啊，他读到了感应篇啊，他就大量的印刷啊，自己也身体力行啊，也发愿啊，也劝别人。例行感应篇，这样做了一段时间呢，后来疾病逐渐的就越来越少了，身体也健康了，那么我们看刚刚啊老和尚这段教诲啊，我们内在的环境，离我们最近的环境是我们的五脏六腑，我们的身体健康；我们外在的环境啊，我们的家庭是我们的医报；再往外呢，我们的团队。我们的公司，我们的工作单位是我们的医报，我们生活的这个地区是我们的医报，我们生活的国度是我们的医报，所以我们内在有了转变，外在同步也会有转变，所以他后来家里边也逐渐的能攒下一些钱财了，条件也改善了，而且。生了三个孩子，都很不错，很有出息，寿命也转过来啊，以寿终啊。那以寿终什么意思？古人讲啊，《尚书》啊，中国人有个五福啊，我们说五福临门呐啊。那五福最后一个福啊，叫考终命啊，就是临走的时候啊，没有任何的病痛啊，没有痛苦啊，很安详的。离世，你说这样走有什么好处啊？走得好啊，来生后世啊，一定有好地方去，而且我们看眼前的驾亲眷属啊，我也遇到了，蛮多位的，这种长辈，自己家里的长辈，还有我们看到一些朋友家里的长辈离世啊，我们发现有两个。一种啊，这个长辈啊，平时有念佛啊，有行善，走得比较的顺利啊。那么家人这个时候，你看，心都很安。哎，他这个在世的儿女啊，整个状态都很好啊。甚至啊，如果家里的长辈走得很殊胜啊，我自己亲身经历了啊，这太太的。奶奶呀，走的时候很殊胜啊，他老人家后来遇到佛法以后一直有在努力的念佛啊，每天早上很早就起来听经啊，做早课啊，我们就观察老人家的行仪啊，这个大概20年前啊，不到20年啊，十几年前呢，我接触到老人家这太太的祖母啊。还会跟我们讲一讲家里的琐事啊，挂念挂念儿女啊，孙子孙女啊，一遇到我们呢，好像感觉老人家就忘记念佛了啊，就开始跟我们聊家里的事，然后再过几年呢，老人家跟我们见了面，问几句啊，坐一会儿，哎呦，我今天的功课没做完啊，我不跟你们说了。我去念我的佛了啊，老人家自己有一个小屋子，他就进去了啊，就不管我们了。再过几年，老人家见到我们，我们跟他讲一讲家里的事情啊，老人家好，好啊，你讲好的，老人家也是点点头，哎，讲一些不太好的，老人家点点头，一声，然后就离开了啊，好像这些家亲眷属啊，这些琐事。已经逐渐的放得很淡，甚至于不能动他老人家的心，所以后来
走的时候啊，预知时至啊，提前3天呢，他应该是见到了啊一些情境。他说：“我不能告诉你们啊，我不能说啊。”让家人呢给他把衣服换好啊，说：“好，过几天要走了。”啊，看到老人家也没有什么病痛啊，我们也搞不清楚情况啊，也不清楚啊，这个到底会发生什么，心里也没有底。那过了第二天呢，老人家稍微有一点点发烧啊，低烧啊。那么岳母啊，她帮老人，她会艾灸啊，帮老人家稍微艾灸艾灸就好了，也没有什么病啊。就穿着这个送老的衣服啊，到第三天呢，跟我们说我走了啊。那走这3天期间，把家里的这个亲人都招到身边来。给每个人做了人生的点评啊，好像我们以前上学，我们的老师会给我们做这个点评啊，是这个学生比较勤奋啊，能团结同学，大概会给我们一个评语啊。老人家把这种家亲眷属啊，每个人的一个性格上的优点鼓励一下一些重要的点呢，提醒一下我们交代一下后事。走得很洒脱那走了以后一般人讲这个父母一走这个家里面至少3年呢，会有各种各样的不好的事情老百姓的话说倒霉要倒3年我们也遇到很多人是这样的情况，种种的不顺，种种的障碍甚至灾祸病苦那奶奶往生以后家里这些他最牵挂的亲人呢，整个状态越来越好不管是事业，不管是身体，也都很顺利本来奶奶比较牵挂的就是我的岳父比较在乎他的身体情况，结果岳父这个身体越来越好去体检呢，本来肾上还有一个囊肿现在已经很小了，几乎都看不到。整个工作也越来越顺利，突然被人家返聘呢，给的这个工资还挺丰厚的条件都很好，就感觉很顺。所以老人走得好，家里的儿女心里都没有负担，也都很安心那整个家族也都会蒙这个老人的福荫呢，也都会很顺利。可是如果走得不好我们不要说别的这些儿女的心里都会有一种莫名的悲哀可能一提到长辈我们心里就很难过不能释怀所以这个能够寿终是莫大的福气所以我们看方士可先生的这个案例他不光治好了身体还转变了整个人生的命运。所以我们看感应篇，善恶之报如影随形真的是跟我们刹那不离我们说我们动一个善念我们的内心阳气就充盈起来我们表现在面部这个人面相看起来就很慈悲很柔和同时大家有没有见到哪一个人动了怨恨恼怒烦了你去看他的脸色红润异常看起来还和蔼可亲的可能不会有这样的情况那个五官呢如果我们种种的情绪出来可能都会扭曲看起来就很吓人所以我们的身心的状态体现着感应的道理那么老和尚在12年讲到阿弥陀佛48愿，曾经在讲经中给我们讲过这样一段话老和尚说古代的这些注经家说众生身心相依，我们的身心呢互为影响身有苦乐我们举一个简单的例子我们晚上没有睡好这个翻来覆去像煎饼一样没睡好，那么第二天呢，又要去工作
这个时候我们的心情很可能怎么样啊？看什么好像都有点不顺眼啊！啊，我们昨天呢，我们这个地方有一点台风天啊，台湾从台湾刮过来的啊，刚经过台湾啊，现在到达这个国内，台风天啊，我们就跟同学们交流，我说我们看到下雨啊。大家有什么反应啊？有的同学说了，这个雨一下，他感觉充满了悲哀之气啊。这是一个男生讲的啊。那他坐他右手边前面的另一位男生就举手啊，我就把他叫起来，我说：“哎，这位同学，你怎么看呢？”他说：“这个雨一下，我感觉雨声啊，非常的舒缓柔和，听得我身心放松。”我说，你看啊，同样一个静缘，我们的感受会不会一样？啊，有的人呢，乐观的人呢，他看到什么都是乐观的啊，一个雨呀，他感觉到都是雨水洗刷身心啊。我们悲观呢，天气刮一点凉风啊，我们感觉到一种悲哀之气啊。所以，为什么产生这些心理的感受，也跟我们的身体情况有关。那个悲观的同学呀，他最近的身体情况也不好，啊，也有来找我问一些身体方面的问题。那个乐观的同学身体很健康，所以他感受啊也是快乐的啊。所以我们的身体往往影响着我们的心，我们身体痛苦，内心也往往有忧虑啊。反之啊，如果我们饮食得当啊，吃的也很舒畅啊，休息的也好啊，第二天起来很有可能感觉啊，天空是蓝的啊，花儿是红的啊，心情也很好啊，家人也看到我们，哎，你一定休息的不错，为什么？满脸笑容，和蔼可亲啊。所以说到这里，就想到以前自己上学的时候，我们同学们就会讨论啊，老师今天的状态啊。我们看到老师一进教室，脸就很沉啊，同学们就小声说：“惨了惨了啊，老师可能没睡好啊，不要惹他啊，不然的话，我们可能就要挨批评了啊。”果然哪个同学一不小心了，就被罚站了啊。看到老师脸色笑眯眯的，和蔼可亲呢，我们就可以松一口气了啊。老师今天心情不错啊。我们也跟着就放松了啊，所以我们一般人心会受到身的影响，反之啊，我们内心的痛苦和快乐也会带来身体的感受啊，所以我们身心呢是互相影响的，身体的苦乐能影响到心理啊，心理的情绪也会影响到生理啊，互相在影响。但是老和尚，讲到这里也是一般的观察啊。老和尚很有智慧，他告诉我们，身容易感受外在的，可是啊，如果我们的心有主宰，我们不为外界所动，你本来啊，身体不舒服，会给我们带来不好的感受啊，这个时候我们能守住一句万德洪名，慢慢不受它影响。这个时候，我们不仅身不能影响心呢，心反而会转变身体的痛苦感，让这个痛苦感会减弱，乃至于消失。反之也是一样的道理哦。就上上个星期我们这里有一位同学，也是从国外过来参加学习。那么他的脊柱啊，稍微有一点点侧弯，稍微有一些情况啊。这个时候啊，他遇到了一个医师啊，帮他按压，用的力很大啊，可能有一点按的太过了，他就感觉整个脊柱啊，非常的痛啊，痛到什么情况？痛到人呢，坐都坐不了啊！我看到他的时候，他是趴着坐过来，很可怜，不光不能站，不敢平躺，
坐都坐不了。我一看这么严重啊，赶紧帮他针灸一下，帮他缓解一下。他是跪在那里接受针灸的啊，感觉好像很重啊。那么后来也帮他用药啊，也帮他扎针啊，有一点效果啊，不明显。我又注意观察，我发现他来到这里啊，因为气候太炎热了，他不太适应啊，所以他的心呢，夸大了。放大了身体的痛苦感，啊，那么我们除了给他疗愈身体的痛苦，啊，我们这个时候软言微语啊，啊，开导他，啊，首先告诉他不要害怕啊，你很快就能好啊，那么多鼓励他啊，团队呀，也很贴心啊，专门安排了一位学长照顾他啊，帮他打餐呐，啊，啊，照顾他的生活啊，然后他慢慢慢慢的心里一放松了。你会发现呢，哎，摸摸脉啊，变化还是稳步前进。可是他感觉啊，你感觉他一天一个样啊，他第二天呢就能坐起来了，第三天就可以走2步了啊，好的速度可谓是神速啊。按原来那个样子，我在想，哎呦，他的签证只有1个月，我一开始心里想，这1个月，在他签证到期之前，能不能给他治好，让他能够坐飞机回去啊？我们还担心这个问题，啊，结果后来他心情一调整，啊，心情好起来了，身体啊，3天啊，不到5天，3、4天，基本上就痊愈，啊，整个人呢也很精神，所以我们看到这些现象，现在很多年轻人都有这样的问题啊，他的身和心的影响啊，会被我们的一些感受放大。所以，我们善于啊，我们从事教学工作，我们现在呀，当老师也不容易啊。像现在中国国内啊，这个很多小学都要配心理医生了，因为很多小学生都有心理疾病啊，可能学校领导啊都会希望老师啊懂一点心理学啊，不然呢，现在的孩子啊也不好教啊。所以，我们善于调心呢，我们的学生啊。我们的孩子，他的身体情况也能够很快的缓解啊。所以老和尚说啊，我们如果想要健康，想要有智慧、有德行、有能力，我们要在心地上下功夫。我们心善啊，心情啊愉悦啊，心里边啊充满着乐观积极的态度，我们的身体一定善。啊，就人就健康长寿，啊，聪明智慧，同时反过来，哎，我们心不善，啊，我们难免会有很多的忧虑，啊，有很多的烦恼啊，牵挂，就会使我们呢，去造业啊，造种种的恶业，杀盗淫妄，感得的就是苦报，所以我们看下一段。在医学的《黄帝内经》啊，道家的《黄帝内经》里有这样一段话啊，也是体现着我们身心互相影响的这个道理啊。所以，我们看的古人的经典多了，我们感觉儒释道真的像雍正皇帝说的那样啊，同出一源，理并行而不悖啊，道并行而不悖，理同出于一源。都是用不同的词语啊，表达类似的原理原则啊，所以在医学的典籍里也记载了啊，我们的五脏啊，影响着我们的思维，影响着我们的心理情况。我们的肝脏里边呢，藏着我们的五脏会藏精，不知道诸位老师还有没有印象啊？我们前面跟大家报告过，五脏会藏精啊，肝、心、脾、肺、肾皆藏精啊。这个精啊，是我们这个通过饮食摄取的这种物质的一种高浓缩的状态我们是一种高纯度的能量啊，多余的能量藏到五脏里边啊，维持着我们生命的运行啊，在我们遇到危险的时候。遇到生病的时候，
啊，遇到特殊情况，五脏就会把它藏的经啊拿出来，就好像我们一般人家会有一定的储蓄，啊，我们说有一定的存款啊。当我们遇到这个，疫情了啊，这个时候我们家里有一些储蓄啊，日子就好过啊。如果我们都是月光族啊，甚至现在日光族啊，那这样我们就难过了啊，可能还要去借钱了啊。五脏也是同样的道理。我们的五脏藏的精啊，越充盈，我们的身体就越健康，我们的免疫力也越好，我们能抵御疾病的能力也越强。那我们的饮食啊，我们只要摄取健康的饮食啊，健康的饮食五味不可以偏多啊，不可以贪这个口腹之欲啊，那这样的话就不健康啊。所以健康的饮食呢，食物中自然就有酸苦甘辛咸五味，这个五味呀，跟我们的五脏有着亲密的联系啊，也是我们五行的道理。酸味的食物啊，它会优先进入到肝脏啊，存到肝脏里边，变成肝脏的精华啊。同样的道理，苦味的食物会先入到心。啊，变成心脏之精华，甘味的啊，就是甜味的食物，它会先入到脾里，变成脾之精，辛味的啊，就是辛辣的、辣的啊，会先入到肺里边，变成肺的能量储存起来；咸味的食物啊，会先入到肾里，变成肾脏的能量存起来。那么五脏藏的精充盈了。它会有什么作用呢？啊，它除了藏了物质之精啊，好像我们一个房子，我们五脏比喻成一个房子，这个房子里面除了藏了一些财物以外，这个房子还住着人呢，啊，那五脏里面还藏着影响我们精神世界的五神，啊，肝藏魂，所谓的魂呢，就是我们现在讲的注意力。有的人呢，孩子注意力不能够集中啊，你仔细观察他的身体，往往有什么问题呀？啊，肝阳上亢，啊，肝气很大，脾气很大，啊，肝血不足啊。有的孩子脾气不大啊，肝血不足啊。你看看指甲白白的干枯，脸色也没有那种血色所以肝藏魂，影响我们的注意力。心藏神啊，我们的心脏藏着神。所谓的神呢，就是指一个人的认知能力，还有判断能力啊。所以我们大家都很熟悉的啊。所以这一个人，那很多职业需要人有强大的认知判断能力啊。比如说，我们举一个例子啊，我们现在有个词叫神探啊，可能从事刑侦工作啊，侦探呢，他就要有一种认知力。我们以前我遇到一位病患呢，他是做刑警的，啊，他说我在这个人群中一扫啊，哪些人心里有鬼，我看得一清二楚啊，他逃不过我的眼睛啊。他说我这一生啊，办了几千个案件了啊，他有这种敏锐的判断和认知力。我们说神探，神探啊，他有神祖啊，脾脏藏意。影响我们的一个人的检索和分析力啊，我们看有的人逻辑缜密啊，这个做事情也很条理啊，他的脾脏功能很好，他的消化能力很好啊，这种人呢，往往适应能力也很强啊。你看他打理家庭，你走到他屋子就知道，家里布置的啊干干净净啊，物品归类归的都很好。非常整齐啊，有的家庭啊，一进去啊，找一个东西啊，那要靠一点运气的啊，因为你不知道它会塞在哪个啊洞里啊，甚至缝隙里啊。我以前就遇到过啊，有一位老师啊，他的家里藏书很多啊，有一天他找资料，他说啊，他让我去找，我说老师，我记得那部书在你家看过，老师说我肯定这部书在我家里，但是我找不到了，
被一大堆的书掩埋起来了，没有办法找得到了。我说：“那老师，你怎么办呢？”老师说：“我只有过年打扫卫生的时候，把它重新都拉出来，才有可能再发现啊。”所以，如果我们的东西放得比较的杂乱啊，找个东西很麻烦啊，这样的人的检索和分析力会受影响啊，头脑也容易受到它的影响，混乱啊。肺藏魄啊，这个魄很好理解啊。我们说啊，一个人做事有魄力啊，这个魄是一个人的决断力、执行力啊。一个人肺气足的人呢，他执行力也很强啊。肾藏志啊，肾脏影响着我们的记忆力，影响着一个人能不能立住一个坚定的志向。那么接下来说，我们的五脏如何能够给我们的心灵带来正向的影响呢？啊，血充则魂密啊。我们肝血充足，一个人血很足啊，那么他的注意力就会比较的集中啊，他的思考也会有相当的深度啊。所以这个密啊，有深有默的意思啊，他的注意力就会比较集中。所以，我们临床上遇到一些有一些多动症啊、躁动症的孩子啊，没有办法集中注意力。一般上啊，我们通过调脾胃，另外就是调肝脏来帮助他把血调起来，然后他的注意力慢慢就恢复。所以我们看到很多注意力比较集中的孩子啊，他的特点性情都比较温和啊，不会很大脾气的。血都很足，那么心和中正则神运。我们的认知判断力啊，跟我们内心的状态啊，一个人的内心呢平和啊，看问题都是中正平和的啊，那他的认知判断力才能准呢啊。我们戴着有色眼镜啊，就过去讲这个，我们都学过一个，小学就学过一个寓言，就斧子的故事吧，怀疑这个邻居人家。斧子找不到了啊，怀疑是邻居偷拿的，结果看邻居啊，走路也像个小偷啊，这个说话也像个小偷，怎么看都是个小偷啊。后来找一找，哎，斧子在自己家找到了，还是同样的邻居啊，看他很可爱啊，很善良啊，也不像小偷了啊。所以呀，是提醒我们，我们的心一失掉中正，我们有强烈的好恶。有强烈的偏好，我们的判断和认知力往往会出现错误脾藏意那么脾脏跟我们的饮食就莫大的关系了我们饮食中国人以五谷为主这个以前呢感受不到都是生活在老祖宗庇荫的土地上，觉得好像从小到大我们吃东西要不然就是吃米饭馒头面食喝粥啊，好像觉得五谷为主是天经地义的结果有一年去到东南亚遇到一位印尼的学长他说他们的主食是什么种种的水果种种的椰浆、椰瓤做的这些食物他们并没有以五谷为主的概念那么我帮他一摸脉，整个身体非常寒，心脏都有这种重大疾病的隐患。所以那一刻我感触很深我发现他的头脑中没有要以五谷为主的概念我们跟他讲他都很陌生好像从来没人跟他讲过所以我就感慨我们老祖宗神农尝百草，教民稼穑所以我们去到闽南的一个神农氏的一个祠堂里，有一次无意路过中间供奉着神农炎帝那么他们这个村落都是神农氏的后裔我见到那几位长辈长得都很敦厚我们肃然起敬长辈就跟我们介绍他们祖先的功绩我们看到这个中间供奉的神农氏的画像上面有个大的匾额，匾额上写的"开天稼穑"什么意思？
神农是教给我们农耕，啊，我们华夏民族从此进入了自给自足的一种状态中，啊，我们不需要去掠夺资源，我们可以自己实现资源的可循环发展、可利用、可循环的一种发展，啊，不是要像游牧民族，他要去抢夺资源，啊，没有资源就没有办法生存。所以，我们中国人很早就安定下来，啊，我们不需要到处跑掠夺资源，我们就固定住在华夏地区，啊，我们就发展我们的文化，啊，沉淀我们的文明文化，所以才有这样璀璨的文化成果，文化遗产。所以古人的功劳，有的时候我们感受不到啊，太大了啊，感觉不到了啊。所以啊，我们五谷以五谷为主的饮食，才能带来脾胃的健康也是这个月啊，遇到一位长辈啊，他本来有一点高血糖啊，高血压啊，所以我们看到现在很多代谢病啊，糖尿病啊，高血压呀，啊，高血脂啊，高尿酸引发的痛风啊，很多代谢病困扰着现代人。那么，我们有种种的方法啊，但是呢，可能都不能就近的解决啊。这位长辈说，他也是高血压，高血脂，还有一点糖尿病啊，血糖也高啊。他去到一个地方，当地是用这个农耕啊，自己种有机的粮食。那么他们住在那里就吃五谷为主，偶尔吃一点蔬菜啊，吃素。那么调味料只有两种，一个是少少的油，再一个是极少的盐。啊，这一点我们台湾做得好啊！我记得我是十几年前上大学啊，我们学校很多台湾的留学生啊，很多人的饮食就很健康，油就很少啊，我看他们都几滴啊。那盐也很少，也不放调味料，他们就住在那个环境，吃健康的五谷杂粮、健康的蔬菜啊，没有食品添加剂，没有厚重的五味。结果这位长辈说住了一个月啊，他的血压也正常了，血糖也正常了，体重减了，所以他很开心呢，所以那边呢有好多人都是去调养身体的。都是这一类的代谢病啊，所以都是我们饮食不当，我们太多的添加剂所以我看到新闻上一个报道啊，说美国允许的食品添加剂有多达4000多种啊，这些都可能被我们吃到啊。中国呢，允许的是3000多种实际上在国内啊，其他地区不了解。在国内销售的食品添加剂多达10000多种，再想想啊，这些食品添加剂的种类啊，远远超过我们吃的食物的种类，都不晓得我们现代人到底在吃什么。所以啊，我们五谷为主的一个健康的饮食，才能让脾胃功能正常啊，我们的检索分析力才好我们的气血的气比较充盈了啊，一个人讲话声如洪钟了，他一定有决断力了我们看很多企业家就是这样做决策非常的快速、精准不会犹豫不决你听他讲话声如洪钟我去年有一位好朋友然后他因为手术身体比较弱他说他以前每天读2、3部《地藏经》他说手术后读半部就感觉没气他说都不敢出声读就只能这样默默的这样念但是念一会儿就没气他肺气很虚。那么我们以前跟他认识10多年了他也是一个蛮痛快做事很果决的一个女性比我年龄大一些。可是她肺气一弱，我发现一个特点，她跟我们出去坐公交车她要到某个站呢，有2辆公交车，一个
好像是十几路，一个40几路，2辆都能路过那个站啊，他都要考虑很久，还问我们，哎，你说我坐这个还是坐那个？好像事事做不了决定啊，啊，买个东西也犹豫啊，只要有2个选项啊，我跟他开玩笑，我说如果让你选2个，你可能啊都没有办法做决定。他说对呀，啊，他生病以后啊，整个人的下不了决断啊，是为什么？因为肺气受损，肺不能够充盈，这种气不充盈了，影响到自己的心理，人也犹豫不决，下不了决策啊，犹犹豫豫，不知道怎么选择，啊，左也不是，右也不是。肾藏志，所以一个人呢，肾精充盈，他的志向啊就能够坚韧。我们看到有的年轻人呢，染上一些不好的习惯呢。啊，沉迷到色情里边啊，啊，甚至有一些手淫的习惯呢，恶习呀，结果肾精很虚弱啊。那有的人呢，不一定是因为邪淫伤了肾精，有的人特别喜欢熬夜或者压力很大啊，也可能伤到。还有的人老被吓到啊，恐惧恐也伤肾，结果肾精虚了啊，立志向很难立得住。记忆力也变得很差啊，可能前脚出门，后脚就忘记，哎，我的门锁没锁啊？啊，不知道，记不住了啊。所以我们的五脏在影响着我们的五神，影响着我们的心态所以接下来说，我们的动作啊，一个人的啊，一个人看起来神态、神情充足啊。动作流利顺畅，那一定内在的五神藏得很好啊。一个人行动懒散啊，我们想起夏老的话了啊，忧乎、昏惰、自欺、是非，皆天夺其魄啊。一个人很懒散啊，动不动想躺平啊，提不起什么兴致来，其实是内在的五神已经离散。我们的精神世界已经出了问题，啊，为什么会导致这些现象呢？因为我们受到啊，这里边六欲啊，我们说的各种欲望，七惑就是我们说的七情啊，受到种种这些怨恨、恼怒、烦啊、喜怒哀乐、悲恐惊这些情绪的干扰和影响，所以怒、惊、忧、恐、哀、思、哀、欲。悲思是这些疾病的根源，是影响我们身心的根源。那该如何避免呢？其实我们现在蛮多挑战啊。前几节课承德法师也给我们介绍了手机的危害啊。那么一开始没有想到它这么严重啊。我也遇到过一些年轻人呢，反反复复改了又犯，犯了又改所以我们看到在美国的游戏成瘾这个研究中啊，也有一个经典的案例，它的主人公叫做 Brick 这个案例其实也是现在几乎每一个戒不了游戏戒不了手机短视频的人的一个共性的规律这个 Brick。他中学的时候就沉迷到游戏，很难戒除后来暂时戒掉了，后来成年了呢，工作觉得无聊觉得现实生活很枯燥没有游戏有趣又沉迷到其中这个时候父母发现他又开始玩游戏了，就强制他又戒除了，前后花了3个多月的时间。结果有一次父母外出度假。把他留在一个人呢，在家里看家他有一天，他突然感觉自己也没过上好的日子，好像觉得生活不如自己的意，那种空虚感袭来，所以我们接下来就要谈到的这个多巴胺的分泌，就是这种游戏和手机成瘾性是利用多巴胺来填充我们的空虚感所以我们要戒除。手机游戏对年轻人，对我们身心的影响，我们是
不能够再走这个空虚，就去找游戏来刺激大脑分泌多巴胺这样一个恶性循环，好像吸毒的一个道路啊。我们要用正确的方法来去调整心态啊。这个我们后面的课会跟大家报告啊。说 break 就沉迷起来了啊，他一空虚他就又开始玩了啊。那他成人了以后啊，他也有这种认知力了，他也觉得自己这样做不好。所以，当他那种空虚感被满足了以后，他的道德感又起现行，他又开始自责，所以啊，他因为这种空虚啊，沉迷游戏啊，当满足了以后又自责，陷入这样一个循环以后，他就陷入了深度的抑郁，他说："我恨自己爱玩游戏，但是我根本没办法停下来。"啊，就这个时候人非常的无助，也很可怜。结果因为他这种抑郁的状态，让他多次试图自杀，甚至制定了一个详细的自杀计划。啊，当然后来被父母发现，父母才意识到原来这个游戏的成瘾对他产生了这么大的影响。啊，后来就在寻求心理学家、医生的帮助。所以，像 Break 这样的案例啊，我们看到很多这个啊游戏成瘾的青少年身上是都能发现啊。所以，为什么会导致这些呢？啊，我们接下来就要探讨一下啊。另外，请教这个法师您要不要？在啊，您的设备啊，现在方不方便？要不要啊？我们王川前面报告的啊，我们请法师点评一下。能听得到，但是声音比较小。我这边因为台风过后啊，这边还是停电的状况。好。现在都用发电机啊，所以不是很稳。好，那我们还是请王大夫继续好的，好的，分法享。师，好，谢感谢谢，感法师，谢。谢谢啊。那我们就继续介绍。所以我们看第二页的讲稿啊，《道德经》说："五色令人目盲，五音令人耳聋"啊。我们沉迷到这种声色刺激中啊，会让我们的判断力出现失衡，乃至于伤到我们的身心。就像 Break 这个案例啊，那么在国内也有很多这样悲惨的案例啊。我前几天看到一个新闻呢，说是一个14岁的孩子沉迷玩游戏，这父母啊看到他又玩了，就强行把他手机夺过来啊，结果。可能啊，他正在上瘾，或者是在达到一个阶段呢，父母一把他夺去，他就拿出刀啊砍自己，砍了5刀，每一刀都砍到骨头上，都能见到骨头。所以我们通过这样一个极端案例，就感受到这种成瘾啊，游戏这种成瘾对我们人的一种。影响多么深大啊，多么的深远，多么的巨大啊！我们平时啊，我想想啊，用刀片割一下，我们都痛得不得了啊！你不要说啊，砍刀露出骨头啊，可见那种游戏成瘾对他的大脑的刺激已经非常严重啊。所以这里面古人讲了，因为声色能够混淆扰乱我们的耳目，而且能够耗散我们的精神啊！那古人没有游戏啊，古人也发现了这个现象啊。古人有什么娱乐项目啊？大家有没有看到古装的电视剧啊？古人就是看戏嘛，皇帝也顶多就是请一个戏班子来表演啊，顶多就是看一看唱戏啊。那里面的内容啊，也都是忠孝节义的内容啊。所以李冰老。跟我们讲经中说啊，李老说这个过去的民风淳朴啊，你要找人唱戏啊，村里要请戏班来啊，你要请村里的族长，
这种长辈出来，啊，把你要演的剧目呈给长辈看，这个组长看一看内容啊，没有一些不良的内容，点一下头啊，你才能在村里演出啊，你不能污染了这个村子啊，把人家淳朴的民风啊给破坏了啊，所以过去人还有这样的一种社会责任感啊，我们现在自由社会了，也没有办法限制啊，我们只能啊自己救自己啊。我像老和尚给我们讲经中说啊，说啊，他有权利演呐，我有权利不看啊，我们只能自己保护自己啊，不能要求说他不能演了。所以过去人看戏呀，他是坐在那里啊，也不用动啊，更不会扰动身体，也不会累啊。结果看完了戏以后，没有不身疲力倦者啊。我就跟同学们讲课，我就提到，我说现在年轻人还都蛮喜欢过那个什么音乐节呀，啊，去追星啊。我说你当时还挺快乐的啊，好像啊，整个人都兴奋啊。是过后啊，有没有人兴奋之后啊，感觉精神充盈，啊，身心安详，啊，他们都摇头。我说你们过后啊，都是要累倒啊，大睡个一两天，好像才能恢复起来，啊，为什么？因为这种过度的声色刺激会消耗我们的能量，啊，大量的消耗我们五脏储存的精华。所以这个道理我们要明白呀。我们看啊，第三页，那么在2019年呢，世界卫生大会就把游戏障碍列入到成瘾行为而导致的障碍分类中。那么，这是世界取得了共识，认为这种游戏障碍能导致躯体、精神以及社会功能损害。躯体这个很多了啊，很多人这个看手机看到眼干、眼涩、眼底病变啊。我们大学同学有一个同学玩游戏，玩到视网膜脱落，眼睛整个失明了，有一只眼睛。这学校引发了震动啊，全校都开活动，老师提醒我们不要晚上玩手机啊。举某班的同学的例子提醒大家啊，哎，还有很多我们临床上经常见到很多人腱鞘囊肿啊，你一看怎么回事呢？啊，这个手腕这经常痛啊，你一看呢就整天这样拿手机啊，手机买的又很大啊，这样拿着拿着拿着啊，我说你这样举一块砖，你试一试啊。你可能举10分钟你就酸的不行，我说你举手机啊，你可能一个小时都不会换的，你都是很津津有味在看里面的内容啊，手就受伤了啊。当然还有颈肩的问题啊，现在很多年轻人呢，因为这种游戏的吸引呢，导致坐姿不当，整个脊柱出现一个问题啊。所以我们最近发现，哇，这么多的年轻人脊柱都有问题。比例蛮高的啊，再来就是导致精神问题了啊，出现这种焦虑、强迫症，甚至展现这种攻击性啊，那都跟游戏有关啊。另外呢，游戏带来这种刺激感啊，尤其是这种虚拟世界中给人的一种满足感啊。所以我们也观察很多沉迷游戏啊、沉迷虚拟空间的人呢。他在这个虚拟世界中啊，能得到巨大的满足感啊。可能在网络世界里，他是这个大咖啊，是这个很多人崇拜的偶像。可是现实生活中啊，他只是一个平凡的人啊。那现实生活的普通和平凡，对他产生了一种空虚啊。而这个时候，虚拟世界中这种满足感，让他不能够自拔。慢慢变得没有办法跟家人相处，跟朋友相处。所以我前两天遇到我们王跃京老师，我就请教他啊，我说王老师啊，请教您啊，我们做了一期采访啊，说您这个胎教做得很好啊，看到他两个女儿啊都很定啊，我说您怎么避免让孩子沉迷游戏啊、手机这些啊？那王老师讲到了一个点呢，很重要的。就是他很喜欢呢，亲近大自然，会领着孩子到大自然中去探索啊。
那么孩子又能得到父母的这种关爱、陪伴啊，又有大自然的这种抚慰，哎，他们呢不会被手机啊吸引到不能自拔啊。所以，我们做父母、老师的啊，要营造一个正常、正确的氛围。那么，游戏对我们的成瘾性啊，正如前几节课啊，法师给我们讲的，主要是利用多巴胺呢，大脑会分泌一种化学物质叫多巴胺，它能够产生一种兴奋和刺激感那么科学家就发现呢，我们在玩游戏啊，沉迷手机的时候，头脑会释放大量的多巴胺那这个时候啊，我们适应了虚拟世界的这种刺激就好像我们吃东西，我们整天吃这种厚味的啊，特别辣的、特别刺激的食物这个时候给你端来一盘水煮菜，有没有人会吃得下去啊？哎，我们见到很多孩子，哎，这个有什么味道？我才不要吃呢啊！我要吃这个麻辣味的，什么什么什么。所以啊，我们的大脑适应了这种大量多巴胺刺激以后。他对这种低水平的多巴胺就会产生一种断瘾症状让他产生抑郁啊、烦躁不安呐、注意力不集中、情绪不稳定，乃至于恶心感。因为我观察过我们家里有一些孩子也是沉迷游戏，我就观察他们的状态，他们到底被什么影响？我发现他们在玩游戏的时候，他的眼球啊。会跟着这个游戏的画面快速的转动，我试着跟上它的这个速度，我跟不上，我们正常人这样转几下，转快了，你可能就觉得眼睛晕晕的，有一点恶心。可是游戏这种刺激感让人感受不到痛苦，我们在这种多巴胺刺激下，我们只能感受到一种短暂的快乐，忘记了这些痛苦了，所以眼睛就一直在快速的动。我观察了好几个孩子。都是这样啊，那他一停下来会怎么样？他的身体被大量的消耗，停下来会出现我们说的这些情绪的失衡、恶心，这种乏力无力感，所以会恶性循环啊。另外呢，根据现在西方的研究啊，我们也发现这种大量多巴胺对人脑的损害有以下几个部分。第一个，大量的多巴胺释放会让大脑受损啊。由韩国和美国科学家进行的一项研究啊，他们发现，只是让志愿者连续玩10天游戏，每天只有1个小时，然后呢，这些实验者，他们检测他们的大脑这个 CT 啊，就发现他们的大脑反应跟这种吸毒成瘾的瘾君子。大脑反应极其相似啊！我看过那个片子，它那个反应区域都有高度一致性啊，体现在什么呢？体现在大脑背外侧前额叶皮层、眶额叶皮层、海马旁回，还有下丘脑都会出现被激活的一种现象啊。所以玩10天，每天1小时，就能跟吸毒一个瘾效果啊！所以怪不得有人说。这个电玩啊，这个手机啊，是21世纪的新鲜毒品、新型毒品那另外呢，会导致我们大脑灰质的萎缩。我们大脑灰质，我们买电脑，大家都知道什么最重要CPU 所以我们买笔记本电脑上面都会贴上我们这个是英特尔的 CPU 它都会有一个标签这是最重要的一个零部件。那么我们大脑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的灰质它是承载着我们的认知功能那么玩游戏会让大脑释放大量多巴胺，会让我们的灰质萎缩，让我们的白质纤维是负责信息传导，让我们的白质纤维连接变得很少而且让我们大脑皮层的厚度也会减薄。最后会破坏我们的大脑认知所以它有这么多可怕的危害那你说这么多可怕的危害
哎，这些公司知不知道？哎，可能他们也知道，所以很多人说啊，这些游戏的上瘾、短视频的上瘾啊，其实是这些公司啊结合很多心理的研究设计出来的啊，所以我们经常都有体会啊。本来只是想刷一刷手机啊，尤其很多人喜欢睡前刷啊，结果睡前呢，我们要安眠呢，要让神安定下来啊。我们想一想啊，现在人很可怜的，我们一睁开眼，大量的信息就涌入啊。我们打开手机，先处理处理，LINE 上的信息，哈哈，国内先处理处理微信上的信息啊。处理完了啊，我们去搭车。上班的路上又有信息啊，这个白天有各种各样的信息啊，晚上回家还有信息。我们的大脑每天都在运转，我们的神得不到安定我们神不安，睡眠的质量就会变差，会变浅，梦会变多，更伤我们的神啊。所以，我们睡前呢，最少啊，1个小时啊，半个小时啊。别碰手机啊！你一碰啊，它又刺激我们的大脑啊，让我们的身心呢，把万缘能够放下啊，能让内心能够清灵清空，我们才能够顺利的入睡啊。所以我看到现在年轻人睡眠障碍的越来越多啊，我都有跟他们提醒可是啊，认识到这个的人还是少数啊，所以。为什么会这样呢？这就是交互设计中有一个著名的名词，叫做瀑布流，就很简单的，只要信息大量的输入我们的大脑，就会刺激我们的大脑分泌多巴胺，让人产生一种愉快、欢愉的感受。你愉快了，你就会愿意做，就会继续刷啊。所以我们发现，我们打开手机啊，搜什么内容会蹦出来一大堆的内容。啊，一直刺激我们啊，你永远也搜不完啊，所以我过年呢，我们家里一位长辈快60岁了啊，以前每年过年帮他摸摸脉，他身体都很好，身体蛮健康的啊，结果去年过年呢，一摸脉今年过年一摸脉怎么那么虚啊，肾气特别弱。我就问他说："哎，您是出现什么情况？怎么突然肾虚了？"啊，他也跟我反映："对呀，就是今年脱发很严重，啊，眼睛也很干涩。"啊，就问一问呢，他自己就知道答案了。他说："我呀，现在每天晚上都刷手机。"他说："我每天都想啊，我看完这个就不看了，可是每天都忍不住。”啊，看了一条又一条。他说："我经常刷到手机掉下去，整个人就昏过去了啊，才算完啊。所以一动不动啊，就是到2点啊，早的话也1点。哎呀，我就感慨，我们现在呀，老中青啊，老年人呐、中年人呐、年轻人呢，都抵御不住啊，都被这个给控制住了，被这个简单的信息的瀑布流啊，冲击的我们已经啊，不能自拔了啊。"无法抵御所以刷到有趣的文章啊、信息呀、图片呀、视频呢，就会刺激大脑释放多巴胺啊，让我们产生愉快、产生期待。所以，我们看见短视频怎么吸引人呢？要么是杀盗淫妄刺激你打这种擦边球，要不然就是用我们的好奇心啊，让我们有个期待。哎，到底是怎么回事啊？吊我们的胃口啊，让我们刺激啊，不停的刷啊，这样我们就会越来越兴奋，就沉溺到这种信息流中不能自拔了所以这是它的一个危害，这是利用了我们心理学上的一个机制，让我们欲罢不能那么，我们看第三页。明代的张景岳先生呢，就提醒我们："你说这样有什么坏处啊？"他说："我们内心的这种喜欢、讨厌呢，是会影响到我们身体的，这是心对身的影响啊。
我们的好恶，我们的七情，从哪来的？从好恶心来的。啊，我们喜欢什么就贪，讨厌什么就嗔。啊，你说我也不清楚，那叫痴，反正贪嗔痴慢疑呀。这些时刻作用着啊，我们的这种智有所悟，啊，我们有喜欢和讨厌，外有所慕。我们喜欢的就恨不得想追求占有，啊，我们讨厌的就想远离它，会导致什么现象？会导致血气内乱。为什么？我们的气血呀，五脏啊，经络是有它运行的规律的啊。根据《灵枢经》的记载，每14.4分钟，我们的经络里的气血就完成一次整体的循环啊。所以，我们往往看到啊，就接近15分钟啊。大家有没有去做过针灸啊？啊，针灸医生啊，一般留针留多久啊？一般15分钟啊，或者2个15分钟，就是30分钟。还有3个、4个15分钟，就是让气血能够回到原来的这条经络，哪怕1次、2次、3次、4次，啊，就是这样的原理，它是有一个固定时间的，啊，我们的胃气循行的速度很快啊，我们一次呼吸呀，它就能够绕全身，啊，几次呼吸就绕全身一圈，它是有一个固定运行速度的。可是啊，这个固定运行速度会被七情干扰。我们这种属于爆发式的情绪，比如说愤怒，啊，比如说，这个讨厌啊，这种爆发式的、刺激式的情绪啊，会让气血运行加快，啊，就会破坏身体原来的规律，导致脏腑的损害。啊，我们这种悲观的情绪，比如说悲哀呀，愁思啊，恐惧啊，会让气血变慢，啊，我们这个气血一旦失去了原有的运行速度，就会在里面发生混乱，啊，就好像我们在，大家在高速上驾车啊，你本来大家都遵循交通规矩啊，大概在这个比如说100迈、120迈驾啊，这个高速都很顺畅，结果你遇到节假日了啊，这有人驾驶技术差，他驾得很慢。会不会造成大拥堵啊？会啊，啊，有的人在高速上飙车啊，开得很快，会不会造成危险呢？会啊，我们的气血改变了原有的速度，就会影响身体健康，导致我们的内心啊，身体出现一些逆乱，啊，所以它根源是我们心的好恶产生的情绪来引发的这个连锁反应。那么至于它详细的情况啊，还有怎么来平衡这种影响呢？啊，我们下次课再继续为诸位老师和学长们来报告啊。啊，今天呢，啊，我们时间到了，就先报告到此地。如有不妥之处，也恳请法师还有诸位前辈老师们多多批评指正。谢谢大家。